老板，你这空调拆一下150块钱哦。啊，就这个空调拆一下要150块钱吗？对，我这个外机都装在阳台上，又不要出高坑哎。是，那就这样子吧，那收你120吧。 120啊，120还是太贵了。要不是我自己没有工具，我都不叫你来啊。那我有啊，那给你猜。啊，好，我来就我来。哎呀，对，老板，那先抽，再整根华子。来，这不好的，我叫你来做事，你还给我。没关系，来。哎，师傅是先猜这个，再猜这个吧？对，没错。哦，好。好，你猜吧。哎呦，这个就叫专业。